对吧？那你觉得我这种人应该去到哪个位置？我告诉你，我的同学是干嘛的？有同学农场主，农场家的儿子，他们有学了兽医回去种土豆的，也有学了兽医以后回家去马场里面看马的，就是澳洲本地人。也有马来西亚、新加坡那一类的，他们不会考虑，他们来这里的目的就很简单，我学了以后。我已经讲得很清楚了。我们入学的第一天，系主任、教授每个人都会问你学这个的原因是什么？因为有些人他可能想要去公家单位，比如说什么动保中心，或者是澳洲当地的那一些检验机构。他们是想要去流浪动物救助站，这个叫做有想法的，他们要去开店的，基本上都是在学校的医院待差不多3-5年，再慢慢的去成为专科医生，还要在这3-5年的基础上面再多个3-5年，不是说我马上就变成了专科医生。你基础病例接触完了以后，你想要成为专科医生，你还需要再花个3-5年的时间去看你所接触到的病例的病例量够不够，病例量够了，那你这个病例的病例量治愈率达到多少，他才去帮你去评估你有没有资格去申请。申请了以后，他会去做叫做答辩，他会去看你写的论文，他会去看你的，他们有一个叫做committee 的话呢，就是一个委员会、委员组，然后他会去审查。你有了这个证了以后，你才不是 GP，GP 就是叫做 General Practice， 就不是那一种就是普通医生，你才是专科医生，比普通医生要高一个等级。对，比普通医生高一个等级的意思就是说，我在治疗这一种疾病方面有独到的见解。能理解我的意思？比如说心脏专科医生，他就会有这个 specialize 在心脏方面，相当于一个头衔吧。